今年蔓越莓公开做熊的视频流出，还被吐槽锻炼了9981天的强健后腿，只为了这1分11秒。在某一天的前一天，也就是今年的4月13日，许久不见的蔓越莓上了繁育场谈恋爱，奶爸们给她安排了相亲对象。蔓越莓也是一来就直奔主题，虽然女主角没有露脸，但细心的观众早就通过肩带辨认出来，这个女主角就是申彬。申彬那可是蔓越莓老妈姚曼的同学，小时候还一起挖煤。不仅如此，还抢过姚曼的笋，吃了姚曼家的笋，自然是要给他们家做媳妇的。今年申彬也是成功怀孕，在8月末即将生产，她的生产也牵动着奶爸们的心。怎么产崽的时候都是很紧张。每个新生命的诞生都值得期待。漫长的等待过后，申彬突然起身，宝宝顺利降生。看到申彬成功产崽，奶爸们都非常激动。这也是申彬的第5个宝宝。申彬是当天就基本还是他妈妈带着的，我们取出来看有没有受伤，检查一下。从现在这个看哈是没问题，长得挺好的，妈妈带挺好的。申彬是最棒的。走妈妈。他早崽很厉害，幼崽一离开那就很着急他的幼崽。申彬是个母爱超强的妈妈，也是个带崽经验丰富的妈妈，带孩子时十分淡定沉稳。幼崽现在还不确定是否是蔓越莓的娃，但是宝宝的降生对于申彬和奶爸们来说，注定是忙碌和幸福的。